娱乐早知道，双世宠妃凭什么爆火？邢昭林梁洁42场吻戏大集合。最近很火的一部网剧《双世宠妃2》，相信大家并不陌生。第2季刚上线，播放量就十分火爆，还没有播完，第3季项目就宣布开始筹备了。剧已收官，豆瓣评分6.9分，不算高分，但在众多国产网剧中，这样的评分还算值得推荐。全网播放量高达34亿，男女主演邢昭林、梁洁一人指数在剧播期间上升势头明显，坦诚 CP 一言不合就上热搜榜。你们说双世2有多火？今天我们就来分析一下，为什么5大流量的新人剧热度这么高。我们先从第1季来说说，双世宠妃1沙雕甜剧，不需要看剧情，场景简陋，景来来去去就是这么几个，演员也就这么几个。当然，可能都是因为抱着随便看看心态，期待值不高，被这种无脑甜剧圈粉，入坑的都猝不及防。剧情台词怎么修辞怎么来，结果居然在一片网剧中杀出重围，播放量可观，赢得了金主的青睐，才有了现在的第2季。八王爷府中丫鬟多了，连情敌都上线了。第2季孵化到有了一个质跟量的提升，皇宫大了。有了第1季的观众基础，相信大多数等待的人跟我一样，都是冲着爆表的甜度而来的。据说有42场吻戏，还有未开播时放的几场扑朔迷离的预告片，就让人期待莫分。开播后果不辜负众望，不仅甜度在，剧情还超出了想象的好。画面配色美了，服化到精致了，剧情还在线了。简单来讲就是时空错乱，古巴穿越到了2018年的现代，遇到了还未爱上自己的女主小谭。人设从霸道八王爷变成了霸道总裁，虽然我不知道按照正常来讲，连个身份证都没有的人怎么就成了古董商，还巨有钱。当然，不要在意这些小细节，重点来了，他学会了油腻的土味情话加土味撩妹技巧，在现代就开始花式撩妹。撩妹大计还未成功，就被2个杀马特追杀跳海穿越，公主抱、同床、摸胸，让人看得眼花缭乱。不同的是，小谭是魂穿，而八王爷则是真身穿。那么问题来了，同一个时空下有2个八王爷，我到底是选择古巴还是现巴好呢？是谁说的小孩子才做选择？我们大人2个都要。穿越回古代，但是历史线变了，于是现巴承担起了救爸爸、救哥哥、救老婆的责任。运筹帷幄，帮助过去的自己不要再重蹈失去哥哥这样痛苦，易容成一副心灵导师的样子。没事的时候调戏老婆，有事的时候调戏老婆，反正不是在调戏老婆，就是在调戏老婆的路上。就这样，小谭跟宪巴都在八王爷府上，只不过预告里面出现的男二并不是什么情敌。
而是难以易容后的模样。也就是说，神仙般的男二承担了自己绿自己的责任。剧中特别酥炸天的一幕，小谭以为县八被古巴发现，于是收拾金银细软想跑路。结果刘生直接把小谭抱到床边，拿着包袱作势要将他打包起来，还说了一句：“这个打包，其他都不要，直男们赶紧给我学起来。”论撩美，谁有我们古今来回穿越的八王爷高明？按照剧情，小谭会爱上古巴，为了防止自己老婆爱上过去的自己，县八狠起来连自己的醋都吃，一言不合趁着古巴不在家就亲亲抱抱举高高，营造了一重偷情的即视感，十分带劲。撩妹聊得不亦乐乎，连小谭都直呼哪里来的金风莫连城。男一男二都是自己，一个过去的自己，一个来自未来的自己，这个点观众看得很过瘾，设计很巧妙。每当这个时候，大部分弹幕都开始玩起了猜谁是古巴谁是县八的游戏。一部剧不仅有甜度，还有脑洞，这就很给力了。男一、男二、男三都爱我的玛丽苏神剧。现在玛丽苏神剧大行其道，观众不怎么买账。怎么样把玛丽苏拍得好看还不让人反感？这也是一重技能。这重技能你们可以跟双十二的导演请教一下，毕竟他做到了。女主小谭人设依旧是贪财、好色、胆小，却也大胆而勇敢。这样美丽好看不做作的女主，自然是要得到剧中男一、男二、男三的深爱。小谭是个颜控，从看到男二那张面具时流露出的花痴表情就看得出来。从穿越到古代，相比情情爱爱，他更想做的是情是回家，不仅要回家，还要带着金银细软回家，时不时地发表一下女性独立的宣言。听得古巴是一脸迷茫，一脸你好厉害的样子。县八人设保持得很彻底，宠妻狂魔，东岳大醋王，成功让剧中的刘商先生，古代八王爷没能亲上小谭一口，连亲亲的时候都是拿下刘商的面具，生怕小谭被这张面具的美貌吸引。历史线变了，第二季是魂穿，而元素主死了，醋到极致了。第一季女主是魂穿，元素主还在。小谭终于不再一会儿柔弱，一会儿喊麦精分，轮到男主不断精分了，一家人就得整整齐齐精分的明明白白吗？小谭出场硬是凹了一场广场舞，配着海草海草海草的魔性动作。县八看得一脸痴汉，古巴英雄救美觉得此女与平常女子不同，特别，很特别，自然成功的引起了他的注意。经常冒出跟大言精分、啪啪、加班这样很现代的台词，还带了现代的笑点输出，一边觉得辣耳朵，一边觉得真香。转发这条小谭爱情锦鲤，
你也可以得到这么多男朋友。说是42长吻戏，实际播出来可能有删减。但是相比两位拍的其他剧来讲，这部剧怕是两位从头到尾亲到嘴软的一部吧。吃醋时亲亲，吃药时亲亲，生病时亲亲，特别是从嘴里抢药那个亲亲，甜到掉牙。但是这重亲法，在二人更加默契的演绎下，一点儿也不油腻。虽然经常被网友吐槽，你们第一季生的婉妮，她从头到尾都不配拥有姓名吗？其中最经典的一场，就是3人的绿光加新闻了。那位闭眼的同学，你到底在享受什么呢？大王爷由王瑞昌饰演，第2季好不容易换了一个超级好看的发型。以为第1季惨，结果第2季更惨，又有之前黄泉里面长生的人设在，很难让人讨厌。不仅被难以易容的男二抢了男二的位置，还是没能娶到盼儿，更对盼儿的爱一直视而不见，最后盼儿死了，好不容易来抢个皇位吧，结果打着打着，这下好了，心爱的人都死了，皇位也不要了，直接凄凄惨惨的离开了。真盼儿回来告诉他，牺牲自己他才能活。最后一个捧着一束花站在院中自言自语，彻底疯掉了。结局中最虐的一场戏。好好的甜剧，突然来个深情虐恋，真是让人深刻又心疼，连网友都大呼心疼，求第3季给个好结局。通过这个角色，王瑞昌同学又圈了一波粉。双十2成功还有很重要的一步，就是从第1季到第2季，不管从主题曲到插曲，全部都很好听，很好听，很好听，传唱度很高。那首也炫清9张机，风一样的我，王成章舍得。第2季片头曲王成章舞情话。女子哼唱部分配合着八王爷与八王妃相拥相吻的画面，像极了情人间的亲昵言语。还有插曲《归去来兮》，念郎词长绵悱恻，曲也是很好听。双十2每次想起9张机，在心机的穿插2人回忆画面，看着2人甜蜜逗趣的模样。网友都大呼感动，对于剧粉来讲，不一追到底真的对不起这么良心的音了，这么良心的甜度，这么良心的剧情。双十2从脑洞剧情到原班人马的配置，再到养眼好看的男女主角跟画面，最后良心的 BGM 加持，此剧火爆也在情理之中。看了邢昭林与梁洁的采访视频，发现2个人形象与剧中完全是一个相反。2人站在一起形成鲜明对比，梁洁慢热害羞，没有剧中人物小谭那么活泼。邢昭林完全是一个停不下来的多动症孩子。最后发一波糖，送上一组坦诚夫妇超甜的澄清剧照，一起期待双世宠妃3继双世宠妃之后，又一部高甜剧正在热播，你追剧了吗？双世宠妃是由邢昭林、
梁洁、孙艺宁、辛瑞琪、钟琪、王瑞昌等人领衔主演的一部古装穿越爱情网络剧，讲述了梁洁饰演的尚书千金曲檀儿意外邂逅东越国谟人瞩目第八王爷莫连成，二人历经波折，由猜忌、试探再到信任、相爱、终成欢喜冤家的爱情故事。继《双世宠妃》之后，又一部高甜剧正在热播，三对 CP 串联整剧，看点十足。这部剧就是《大约是爱》。《大约是爱》是由妍希、徐小诺领衔主演的都市情感剧。除了剧情创新以外，《大约是爱》在人设上也打破了常规。虎妮逵为青与朱迪周是互对互聊的爱情，热人一幕。4部热门古装剧出续集，除了《双世宠妃》，这部剧也抢拍第3季。近年来越来越多爆红的电视剧抓紧热度，接拍续集，像才刚完结的《双世宠妃2》，这次原班人马回归，破除了难超越前作的续集魔咒，再度引爆热潮。官方更加码宣布将筹拍第3季。另一方面，近期收视口碑双收的玄幻剧《江夜》剧组也透露会再推出剧集，除此之外，这部剧还将推出第3季喔。江夜第2季。玄幻剧《江夜》刚开播时，许多剧迷冲着剧中老戏骨、实力派阵容的配角们而追，没想到开播后好评不断，才上档2周播放量就夺冠。高度还原原著的《江夜》不仅打戏精彩出色，剧中主角宁缺、桑桑真挚的情谊也打动不少人。随着《江夜》好评与收视双发酵，剧组也宣布会推出第2季。然而饰演男主角宁缺的陈飞宇却透过工作室表示，因为档期缘故无法接拍，也让许多剧迷心里五味杂陈。双世宠妃第3季。甜度破表的《双世宠妃》第1季拍了还不够，梁洁、邢昭琳等原班人马在续前缘2018年又推出了第2季。除了4-2场吻戏是一大看点外，当中的夹心饼干吻更是迅速引爆话题，加上甜虐交加的剧情，让剧迷整个欲罢不能。双世宠妃2也连连登上收视冠军，最后曲小檀和莫连成甜蜜结婚。不过他们儿子却成了新的镇魂珠宿主，这也代表着一场新的冒险又要展开。而官方也在官微证实了将拍第3部，并且又是原班人马主演啦。无心法师第3季。民国玄幻剧《无心法师》在2015年爆红后，主演韩东君、金晨、张若昀、陈瑶等人声势也跟着水涨船高。2017年也顺势推出了《无心法师》第2季，剧中陈瑶帅气的男装扮相迅速引发话题，不少剧迷大赞他比韩东君还帅。而近期韩东君也宣布，《无心法师》第3季将在2019年初开拍。韩东君、陈瑶、王彦霖都会回归。由于这次背景设定在盛唐时期，也让陈瑶的古装造型成了大家关注的焦点。九州天空城第2季。
叉腰太师徐正熙又要来了。在九州天空城的好口碑下，徐正熙、王玉雯主演的《九州天空城2》已在2018年底悄悄杀青，延续第一部的感情线，展开了第2代的故事。徐正熙在剧中饰演雪景空与夏至未至的新生代女演员王玉雯公仆虐恋，也在此时九州 IP 电视剧成为关注焦点。剧集对许多剧迷来说是既期待又怕受伤害，虽然想看接主角下来发生什么事，却又害怕剧情或心爱的角色崩坏。这样复杂纠结的心情真的只有剧迷懂了。上述古装剧续集，哪部最让你期待也怕受伤呢？双世宠妃，高田稳照撒了一地狗粮，观众却看得一脸幸福。我们身边的人在一个接一个的倒下，到了最后，也许只有自己追寻到寂寞与黎明。我是你们的萌新小编，欢迎大家眼熟我。话说最近天气降温，宝贝们要多注意保暖哦，不要像小编我一样在冷风中瑟瑟发抖。当然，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温暖。废话不多说，今天我给大家带来了一则火爆的消息。就是因为它比较甜，打破了所有传统电视剧的观念，不再局限吻戏的次数，只要是观众们想看到的内容，导演跟编剧就会极力的满足他们。所以在双世宠妃当中，即便剧组里非常穷得没得资源，演员的服饰道具都不太配备的情况下，仍然赚得了极高的收视率。看看这张就知道剧情有多吸引观众了，隔着屏幕都觉得甜。这张简直就是霸王硬上弓吧，霸道总裁范十足。在双世宠妃中，一个身体2个灵魂的故事核心原动力，让一个演员变成了双女主。这个双女主的2个性格又分别和剧中的男1、男2有感情纠葛，故事也就有了更多发展的可能。这样的剧情可以说是很新颖了。好啦，今天就先到这里吧。粉丝们记得留下你们的小脚印，就是对小编最大的支持。这样小编我就可以给大家带来更多的体育资讯。记得转发和点赞哦。